思想太少可能失去做人的尊严，思想太多可能失去做人的快乐。杜也，挣花钱是技术，花钱是艺术，能不能挣钱看智慧，会不会花钱看品味。道也，对自己好点，这一生不是很长，对身边的人好点，下辈子不一定还能遇上。爱也，当我们是少数时，可以测试我们的勇气，当我们是多数时，可以测试我们的宽容。人也，耐得住，伤得起，拿得下，放得开，看得准，吃得安，活得透，走得畅，活在当下。人也，如果不懂就说出来，如果懂了就别说，笑笑即可。知音也，人和人，别说配不配，一块钱的打火机也能点着一万块钱的香烟，几万块钱的一桌菜，它还是离不了二元钱一包的盐。如果你的生活以金钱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苦；如果你的生活以儿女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累；如果你的生活以爱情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伤；如果你的生活以攀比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苦闷；如果你的生活以感恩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善良；如果你的生活以知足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快乐；如果你的生活以宽容为中心，你会活得很幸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